冬瓜更是利水消肿的最佳蔬菜，搭配鸡蛋做一款简单快手的冬瓜鸡蛋汤，具有益气和中生津润燥清热解毒的功效，这道养生汤夏天喝是多么合时宜。冬瓜、姜和鸡蛋，姜切丝，洋葱去皮切丁，冬瓜去皮去籽切片，鸡蛋打入碗中备用。热油炒软洋葱丁，下姜丝一起炒，冬瓜片也加进来，Bye-bye.
属于鲁菜系，干贝肉质细嫩鲜美，营养丰富，堪称筵席上的一颗明珠，还是高级的滋补品。由于属性为平性，适合任何人食。下一个视频再见了。